美羊羊，懒羊羊，沸羊羊，慢羊羊，软绵绵，哼太郎，灰太郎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绿草也为我变得更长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蓝眼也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再高星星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前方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笑容都会悲伤，就算会摔倒咱的情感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永远叫你大傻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喜羊羊美羊羊。细菌倒转，孩子们，春天来了，蚊虫多了，让我们一起劳动消灭蚊蝇吧。好。哎呀，我灰太狼大王又一个伟大的发明即将诞生。这种发明不懂抓羊，一点也不实用。我成功了。笨蛋。哟，毛线不够了。我来帮你好吗？这是我最新研究的长毛菌，以后你再也不用担心毛线不够了。还有啊，我还把蚊子的基因合成了注射疫苗，可以让我两个小时以内变成蚊子，飞进羊村向肥羊下手。那我怎么办？胆小鬼，亲爱的小羊，我来了。哎呀，真讨厌。
96, 97, 98，大功告成了。101, 102。你敢，臭蚊子！就是的，你是什么东西，竟敢跟我们抢饭吃？弟兄们，上！暖羊羊，快点啊！哎，村长，解药研究好了吗？我可以保证，喝下这种脱毛菌溶液，就可以不再长毛了。太好了！可是可能会有严重的副作用啊！那我们就这样过一辈子吗？看我的！看到了吗？这才像真正的男子汉！我也要！长刺了！这就是副作用。救救命啊！快把解药给我！怎么会是这样呢？可能是药理时间还没到吧。沸羊羊，跟我来。亲爱的小羊，我终于等到你们了。灰太狼，快把他们吓哭！是是。哎呦！我不是要喝羊毛汤，快来解他。灰太狼。
老婆，这只是个小意外呀！意外又是意外！哎呦！哎，老婆，有客人来了，我去开门。我们是医生，专治毛发过长。喜羊羊，你骗不了我。对不起，我认错人了。请问还要我们治病吗？要，当然要啦。来，你把他们的毛给脱了。这简单，只要服下我的家传秘方，马上就好了。我不要脱毛。你不下来了吗？这次暂时放过你们，赶紧回家吧。哦，那我们就回家了。不过要留下一点礼物。尊长，到底你想到办法了没有啊？我们这个样子一定会招着其他同学的。想到了。怎么样？你们现在再也不会扎到别人了。没有。可恶的喜羊羊，我一定会报仇的。